家人们，这是我们生产的一款手掌泵，它可以抽机油、柴油、润滑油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咱们这款泵呢叫手掌泵，大家看一下，有我手掌这么大。它主要是小巧方便易携带，一般家庭用来换个机油，每一个都给咱们带这种配套的工具。咱们这个手掌泵用于咱们家庭车辆的保养与维修。这里是咱们的生产车间，欢迎感兴趣的老板来询价。